8月16号。现在几点？现在是10:42。我们在哪里？我们在医院。干嘛？在 QK。好热，快中暑了。这边如何？很棒，还有饮水机跟上厕所的地方。不是，这不重点是什么？还有什么？人气，echo。我们刚刚去了哪里？我们刚刚去的移民署。还有哪里？一个大麦的共和国。好，结束。2018年1月14号，我们要来干嘛？我们要去哪？还有小琉球。干嘛？原本要进潘朗，结果不知道等一下会不会进。等一下看一下我的决定要不要进潘。我们现在在哪里？在东港。我们刚刚怎么来东港的？5点半起床，大半小时，最后都没搭出来，超白痴。然后我们，我去彰化火车站搭火车，你去坐公车到台南火车站搭火车，然后我们搭到高雄火车站，然后再转私人接驳车到东港，所以这花了我们从早上大便开始5点半。然后到现在几点？再看一下，10点，来看一下，让这个可以。10:29，不用走，每次大概花了5个小时。真的5个小时？超扯，我们就这样到了东港。好啦，我们要跟镜头说声拜拜，等一下我们下一站就是小琉球，第四哦，拜拜。想要的生活怎么有100种？该怎么走？谁来告诉我？来吧，也有。好，来把书。对，这一定会被抗议。这样想要弃音的。换我换一个。好，你来。好，跨出右脚弓箭步。叫叫过来。Jo Jo Go Misa Jo Go Misa Misa Saranda Misa Saranda Sasa Saranda Sasa Saranda Oh my Jo Jo Oh my Jo Jo 好，没了，这样子。空军的欢呼。对，好。耶！进山的溪水。你们都认识他吗？永远的在手。都知道奈奈吗？蜘蛛人知道吗？2019一月几号啊？18吗？到底几号？18。那你讲一通。18号吗？对。我们今天去哪里？不行，我要从头开始讲嘛。你们这一开始先去老王烧饼，几点起床？我8:30就起床了。你们几点集合？我八点。你们9:30集合。对。然后吃完老王烧饼又去哪里？高家本家。啊，再来嘞。一江茶园。骑脚车啦。超好玩，还飞空拍机。对。还冲上桥。对。啊，来嘞。去香茶园，站好了。哎呦，香茶园，对，骑了一个超级高的路，对，超陡，技术好啊，超好。然后你们太重了，再来嘞。有吃什么？香茶园再来是去吃一口香吗？还是先去啊？星星大旅社，好像没有遇到你们说很恐怖的。阿姨，我是不知道了，不是阿姨啊，老板娘。你说的好，说完了，再来我们就去吃一口香，点了超多个，超多个，超爽的啦，点了7个，8个啊，然后嘞，然后去吃，然后去公园去隧道，公园去隧道，很久，然后要去国金。哇，这是超多地方！哇塞，全场轰动！
去吃阿正博啊。对，哦，超好吃的，真的蛮好吃的。讨厌布洛克。对。布洛克是什么？他是伟伟。哈哈，不是你讲的。哦，不好意思。再来了。然后去夜市。行动大桥。耶，在这里。耶。拜拜。啊，拜拜。今天超好玩的，耶！开心，耶！大成功，大学弟，强强，玉婷，还有我，耶！拜拜。今天2019年1月19号，我们现在在夜游，然后大家都醉，我们还有醉，我们现在在。我们现在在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，没有醉的人来，Joe，我们好想你哦，我想念你的声音，我现在是录给Joe的，好啊，我耶。现在是几点呢？我来看一下，Joe妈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12点半而已耶，12点半，好，小 K 输了，拜拜，今天是2019，2月14号，哎，你们没有挡住，然后现在是6点48分，我们在哪里？夜机港，耶！2019，2月16号，现在是下午1点半，我们人在。桃园，可是发得落雨中哦。我们去了一堆，我们刚刚去哪里？我们刚刚去豆腐岛，豆腐还有豆腐溪，然后豆腐新竹的豆腐溪，还有一些豆腐岩，对，好啦，我们现在要出发去台北三峡老街吃个牛角面包，还要去吗？要去吃啊。要吃啊，好，因为会经过，好，拜拜。We just run for the train and it delay, yeah. Today is 2019 month 4. They all come to Miaolii to buy us, yeah. Happy day. Bye bye. 你要开那个20194月几号？7号。七号，我们现在干嘛？走到大甲吗？耶，出发！我们现在火车站。好 ，Go， 开路径。28。现在几点？2:44。我要去哪里？南投。去哪里？南投吗？2019年5月3号，几点？8:09晚上。我们在哪里？我们在欧一区。吃什么？意大利面跟炖饭。我们今天是来 celebrate。好，你在说你为什么 celebrate？ 因为呢，我上了一个微软的实习。然后我要 celebrate， 我上基隆的社区。耶、yeah.。我们真的都人才，好，2019，哎呦，2019年5月4号，现在几点？12:43，我们现在在哪里？我们在北投。然后我们要去哪里？我们在图书馆看，没有看书。小浩很无奈吗？看书有益身体健康。然后我们刚刚去了哪里？我们刚刚从家里，然后搭捷运到北投站，然后呢？然后去吃北投市场的矮仔柴哦。对，矮仔柴。AR仔。还有喝红茶。哦，对，忘记介绍我们的高技啦。来看一下。高技茶庄，这一定要有一个王美手势。高技茶庄，
然后很好喝，我们觉得很好喝，一大袋量多少？25块。对，25块。25块，都还没喝完。最小包的哦，25块。然后我这个是鲜奶茶，到哪都一定要喝一杯鲜奶茶。哟，2019，今天几号？5月几号？5月啦，6月20号。现在几点？现在几点？抽中的来跟老师单挑一下。6月26.25分。我们刚刚干了什么事情？好，我们百块2000。心得如何？2000，快吐了。心得如何？我好痛。2000，心得如何？昨天刚刚还下雨。2019。28号，现在是9:51，我们在文创空间，然后今天是送旧晚会，然后很开心也很难过，内内哭了，认真发自内心的难过。FAD 看不到，自己打卡，好笑。欢迎光临，欢迎光临谢飞地之车。我们现在前往乌山潮水库吗？哎，你是启超，你是启超，启超阴道哦。鲤鱼潭水库，乌山潮水库在台南呢。好笑。哎、欸，要不要说一下现在几点呢？现在时间呢是啊，这里有凌晨3:40。40，好，准时啊，超级准时的、哦。是20196月21号。我们刚刚在干嘛？吃饭。还几十个人？还有人要讲话吗？赶快讲哦，趁现在赶快讲。大家要毕业了。好，今天是20197月25号。在几点？5:25。24小时没睡觉的人请举手。大家都要举手吧。尤其是我睡觉啊。睡30分钟不算睡觉。好。然后我们昨天晚上在干嘛？我在玩 Uno， 好牌。在狗玩1、2、3。对，真灵在玩狗。真灵被狗玩。啊，对，不是，是真灵玩狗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在哪里搭帐篷？庙口。有靠。庙口。有超智障。然后我们现在在哪里？我们现在在。给大家看一下。2019七月几号？7月26号。今天是我待在这里的最后一天。大家不要哭，大家不要一直叫我不要去基隆，然后大家不要一直把我寄回来。可以让你留下来，跟去不了啊。然后大家不要一直问我什么时候回来，大家不要问我说什么时候假日要不要回来，大家不要问我说爸爸姐要不要回来，我都不会回来。2019，8月1号，今天是早上的7:30，我刚睡醒。我知道，我在聪妮家住了三天，但是我都在工作，没有陪到蜜蜂，只有晚上。我还是很开心，耶！我们8月21号再来见。好啊，拜拜，拜拜。今天是2019，8月1号，我第一天在幻宿的基隆。现在是几点？看一下，现在几点？今天是一个特别的日子，108080倒过来一样。现在12:00，不要讲干话。我们现在在哪里？九份，在那个夹角桌门口旅馆的旁边。我们今天要几个人挤一张房？
五个人一张。本来是六个人。第六个是谁？谁是第六个？好可怜哦。好了，开心。拜拜，大家一起。固定，来，我的头已经好像在那，我的头已经在内忧神那里。今天又干杯。今天又是他跟我说，哎呦，来翻拍一下。2019年8月3日，现在几点？8:39陈怡人来到基隆，基隆。我是家人啊。讲对了。对了。奶奶。给人啦，我们要去吃三明治。好，拜拜。不啦，哦。我坐车坐有够久的呢，够无聊。啊，我困袂去。我唔知我为啥困袂去。可能是奶奶伫诅咒我。拜拜。2019年8月14日，现在是4:15。我们现在去外木山看日出。他们东北啊，对，领导 ，OK， 拜。8月4日，我们现在在哪里呢？我腰骨，我腰骨。干嘛给人家名字讲那么难听啊？晃腰骨啊，不是吗？我想以为你是磨腰骨，晃腰骨了。我又用一种都市传说的感觉讲它。现在大概是下午2:30，我们刚去了哪里？吃冻饭。棒棒。好啦，大概就是这样子吗？你要不要记录一下吃了哪一间冻饭，不然你以后忘记哪一间？玉翅生冻，在市场里面，还有讲爱市场。对，然后新竹第一家饮料店难喝。那叫什么？什么东西的？哦，好忘记了。你跟瑞奇说不好喝，对啊，他应该也不会喝那个吗？我不知道。好，那你要说都市传说。要走到这个步道前，不能回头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要这边比较漂亮。老百姓。2019年8月，不知道几号，我看一下。16号礼拜五，16号，现在1:18。我们在哪里？我们在阿根廷造船厂。你确定吗？阿根纳。我们刚刚去哪里？我们刚去蜜蜂的那个旅宿，然后还有，然后彩虹屋，还有。白米，刚刚那个白米屋，什么都忘记。我们来环绕一下，这里是阿根纳，然后我们来慢慢退后。然后这里是我们，等一下啊，慢慢退后。然后这里超多人的，超多人的。然后这里有一个最重要的景点，什么景点？我带大家来看。我是踏着耶，是2019年8月22日，现在几点？9:05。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基隆屿。我们现在坐在哪里？龙溪。我们坐船头耶。那坐船头？坐船头啊。我们还没出发，拜拜拜拜。2019年8月23日，现在几点？快两点。快两点，我们现在在哪里？我们在渔江区。这是海大人必尊，海大人夜游。海大人说要一定要来冲鱼汤，渔家鲜鱼汤。穿穿看，而且我们给你看一下现在多少人呢？半夜两点哦。请问，这个人潮是只有一半的数量，停止一半，超夸张。2019年8月23日吗？23号，现在几点？7:12。我们昨天约几点？
一点半。哇，哎、欸，我们其实已经出来蛮久了，然后我们要六个小时。我们的第一个地方是哪里？青鱼汤。再来。鱼加汤。鲜鱼汤。鲜鱼汤啊，第二个。他妈的。第三个。爬山。才爬20分钟，其实蛮轻松的，很快就到了。啊，第四个。神社就是刚刚去的，接下来我们就要说爸爸了。1993年现在几点？现在是早上10分，我们要出发台南两日游。噔噔噔噔噔！你是第一个我录 vlog 不用讲话的人，自己观众是忠实观众会自己讲话，我都还没讲到，我只是说2019的开始。再次啊，没有了，不用了，这样最好，超棒的。哦，我们第一站是今天早上吃维克。看一下，还不错。奶奶觉得好吃吗？好吃，我觉得很棒。好，我们要出发我们的行程喽！拜拜。是2019年9月4号，现在几点？现在11:40。我在嘉荣的车上。哇，第一次哎，工具人，工具人新技能，开车。从骑机车晋升为开车了，干哦！开车养巨人，养巨人超好笑，养巨人，养巨人都来得自然。从养巨人晋升到汽车养巨人，超难听，超难听耶！我们刚刚去哪里？刚那个，我就去双山，好吃，好吃。好，蓉蓉要说什么？刚那个新美街里面有一间。那个冰淇淋店感觉很好吃，感觉吗？那你有吃过吗？没有，用感觉的。好，感觉很棒，很想去吃。啊、那我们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没问题。好危险，这是什么？我是安全驾驶。吓死我了！我刚刚去吃双生耶， yeah, 我们现在要去乌托图书店。乌托图书店。对，龙龙载我们去。Let's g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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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,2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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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尴尬。耶、oh, yeah. ！尴尬。2019年12月几号？21吗？现在几点？对啊，现在几点呢？20号，现在是3点半，我们刚从五岭回来，然后昨天晚上11点出发，到现在下午3点，耶，开心，拜拜。2月21号，现在3点09。跟大家说一下今天是什么日子，这是我妈最久的做隔壁的日子。做隔壁，好，耶耶，有始有终，我们是最后一个一点点一点点十一了，十一了，来快点，好，11耶，2020，然后1月
八号，一月八号在几点？几点？2:52。对啊，2:52，我们在哪里？哦、对，东里下路，东方。我们刚刚哎，我们刚刚在干嘛？我们刚刚去东里家风景在哪里？我们去电影院里令子工作室。还有吃什么？还有吃什么？还有吃炸鸡。炸鸡。耶！我们走一圈。哈哈，怎么那么跟上？等到你也出来，等一下。你要不要先跳一下？你跳一点。我你要干嘛啦？我到底要干嘛？你猜我要干嘛？你猜我要干嘛？哦，我以为你要从你家门出来耶。惊喜破了我。噔噔，那很烂嘞。为什么我们这样？等一下吃东西，不要买蛋糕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还有那个蜡。不是啊，打火机。等一下啊、哦！你要扯哦，这什么？好笑、欸！你要一起吧，你要一起许愿啊！好啊！耶、yeah! ！好好好，来来来！哎、欸，你要转过来。哦，这样才是。对对对，这样才是22岁。好，来许第一个愿望。愿望就是很基本的、啊，大家身体健康。没错。好，第二个。第二个愿望就是，希望接下来所有社团，就不管是篮球队还是有车各种比赛，还有发表声明。好，好，第三个，欸、啊，你要不要许啊？好啊，你先许啊。好，好，你吹一个，吹一个，啊，另外一个给我吹。吹一个。好，是是是，好，换你忙我。好，超好笑。第一个真的是大家身体健康，我也一定要說。OK。第二个的话就是，我希望我的专题可以顺利完成。嗯，好，第三个，好好吹，耶！哎，我们要一起，等一下，好笑，我看一下要怎么一起。这样，今天是2020年2月5号，今天是5号，对对对，今天5号，今天5号，耶，超赞，好笑，好，毕业快乐，哈哈哈哈，好好，那我带他们去看。今天是2019，哎，有人进来，大家有都有进来吗？你好，好，2020几月几号？2019，哈哈哈哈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3月9号，现在几点？3月7号，7号，现在几点？7点，6点，7点53。我们今天几点起床？6点，谁5点啊？哎、欸，我5:58，6点半才起床。好，耶、yeah ！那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那个什么？去那个丫丫。丫丫，好，出发 ，Go！ 20203月7号，好，现在几点？现在几点？现在对表，现在10:49:32，完毕。但是还要再走5公里。我们刚刚去了哪里？我们去了巨木一、巨木二、巨木三、巨木四、巨木五，还有巨木的头头，还有雅雅，还有雅雅的爸爸，哈雅，哈雅，雅雅。好的，我们要再走5公里回去喽。好，耶、yeah! ！2020年3月几号嘞？文婷，22啦，22啊，现在几点？看一下。8:35，我们要去哪里？尖山吃仙草才怪。尖山，耶！差4还差3？开心，我还玩你而已。耶、yeah ！2019。几月几号？看啊。好，5月七号吗？5月8号。大家请入境。5月8号现在几点？10:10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干嘛？马拉邦，马拉邦，好，现在笑出来，等一下我看一下我们跑回来会变怎样啊？耶、yeah ，好，11:10。
我们现在要回程了，我们刚刚几点到的？11:30。不要讲话。为什么？半。好，我们刚刚走了。哎、欸，你很烦嘞、欸，这车讲很多什么？我们怎样？我们刚刚走很多阶梯吗？哦，很多阶梯啊，很多阶梯。你要死亡了吗？还没，我们都没有休息、欸。他们，我们上次笑了出来，对啊，真的、哦，喜祥说的，还笑了出来，对，还笑出来。好了，小 case， 他是士官长。Piece of cake。好了 ，Go Go Go。好，现在几点？现在几点？你先说一下。现在4:02。我们要去哪里？要去很在意看日出。今天是2019，20205月23日。现在几点？现在时间是3:30。3:30，我们刚刚去了哪里？吃面。我们要先从头开始讲。我们去了哪？等一下，我们先，我们先去阿波寮吗？阿波寮，歌舞。我们去阿波寮吃炭火面。感觉前面还有一个。就我前面比呀。我们去菜市场吃面，前面还有一个。炭火什么？炭火面，然后前面是吃啊，霸丸。对对对对对，我们去吃。霸王，然后买了2杯的茶魔，然后再去吃炭火面，吃完炭火面去拍照，去旅馆拍照，拍完照去新的旅馆再拍照，老板打杯，然后再去我们去密室咖啡，结果没开，然后再去 donuts， 再去聊天。然后以前的酒店，然后再去刚刚那一间面店什么，然后我们再去吃面，然后还有加玉成水果冰，耶！今天是聊要回去的倒数第几天？你几天后要回去？不知道，6月3日。6月3日回去日本了，7、8、9，大概10天。好。那我们之后可能要日本见咯，没有，好咯，好，谢谢，拜拜，拜拜。2020，爱大家加油，耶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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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2020，6月20日，现在几点？现在几点？落水的各位，正确的，干哦！大家进来。2020，7月4日，现在几点？7:00。对，我们从澎湖回来了。对，我们才刚要出发。哈哈哈哈哈！大家开心吗？好，没力耶！再一次啦，再一次，重来！1、2、3，大家开心吗？开心！好，有缘再相会了，各位。